哇，好料哦！我跟你讲，你看啊，可以放一首歌啊，啦哒啦啦。那我现在就去见这位，他是联合国的一个代表马来西亚的设计师，很屌的，很屌的，真的。就我们开始是补到车身这里了，所以已经用了一个礼拜多的时间了。本节目是由 Works 赞助播出，不要跟人家讲啊。好，大家，现在我们就来今天要看我们的沙嘎，现在我们就来到阳光汽车喷漆，所以今天我们要看看我们的沙嘎到底进展到怎么样。OK， 来，我们来去看一下。啊，你看老板现在就在射东西了，在zap着。OK， 老板，Sam 哥，怎样？这辆车怎样了？ OK， 啊，它主要的整个 process 是怎样？就我们开始是补到车身这里了，所以已经用了一个礼拜多的时间了。它是什么？哪里穿洞了还是什么？这个不是传动啊，来说它以前的气已经不美了，所以用手有去磨到铁咯，我们到时候要给它补回去的嘛，因为还会有凹凸咯，所以射出来不会有波浪啊？波浪一定是会有的，如果你要100%没有波浪啊，那个真的是要用很久时间来做完，就是要把那个车身扛到底啊，气全部到底，要到铁了。OK， 所以你现在这个是什么 process 呢？这个看哪里啊有那些凹凸的地方，我们就补泥咯。现在要磨回去咯。磨回去先啊。OK。好。如果你讲没有波浪啊，是没有可能的，一定是有啦。一点点啊。不会这样厉害啦。OK。好，明白。现在我们看老板继续做他的东西先。白白的是什么？就是所谓的泥哦，所谓的泥啊，对，不是红色的吗？我们这是没有习惯用红色啦，因为红色有什么差别？有什么差别 ？OK， 红色的泥呢就会比较容易磨，比较幼啊。它不是说比较幼啦，也是还 OK 啦。黄色的泥呢就比较硬，红色的泥呢就比较软，你一补一次它就会肿，你说它的肿啊比较快，所以你到底够不够不知道。所以黄色泥不一样，黄色泥你补一次，它就只是钉在那边罢了，它也不会膨胀，没有这样一爆。哦，因为我们的泥全部是白色的嘛。这个是你们的泥的，要掺水啊？不是掺水，掺这个药膏啦。掺药膏是黄色，就它就变出来黄色。哦，因为我们知道它够不够干。红色不同，就它更加稳定啦，肯定是，就是你没有这样容易爆气，泥没有这样容易爆。哦，这样如果有些人补到比较厚一点啊，打一打它就会爆掉去裂痕去了。对 ，OK。不过黄色也是会啦，也是会。不过你要看那个车身是创到怎样。哦。我们要做回去，看到泥有多厚啦。OK。好像这些是不会啦，因为这些只是拉2-3层薄薄而已。哦。OK， 明白。所以整辆车都要磨完吗？还是什么？一定要磨到滑为止哦，磨到滑，还有磨到平为止哦。所以它气出来才会美。不是气就会美，没有看到那凹凸的地方而已。哦，就是把凹凸的地方尽量磨回美它。对。它之前凹凸了，这样子啦。哦 ，OK， 好，明白。所以这边 engine bay 的 radiator panel 这边下面呢，所以已经有凹凸了一点啊。这个是应该是以前撞到。以前撞到了，是一个是很轻的撞到了，所以还会凹凸。可能是那个薄可能会撞到那些薄上去了。所以我们会拿锤子跟那个戳疤啦。戳疤是敲压出来了。因为这些是不用拉的，这些是拿来给它打回出来吧。因为它很少不了嘛，一点点。对，一点点而已啦，它不是整个进完去吗？对。OK， 这样子，我们大概还有多少时间来搞这个东西？
大概还有多少时间啊？要用多久了？大概2个礼拜这样了。还有，如果真的福利做，还要再2个礼拜。对。OK。如果佛一辆31年的车来讲啊，这样的 condition 啊，你觉得是0到10分啊，5分是 normal，0分是很差，10分是 top， 你觉得？做出来还是现在看到这样子？现在看到这样子，这个 condition 以31年来讲，去8分这样了。 8分了啦可以去，到就是8分了欠这种一点点啊，他乱补那个死人气啊。因为你这辆车呢，它好是什么？它没有升到那些生锈一粒。哦，没有浮上来，对，可能就是因为它盖了这个死人气，它没有浮上来。不关事的，不关事的。不关事的这些。哦，因为它是锌进去那个铁跟铁中间那边进去啊，那种生锈。OK， 我们当时是这样讲啦，因为这些波段沙盖这样旧了啦，大多数它起的那些起的地方啊，是会在车顶和4个门 OK 前后玻璃。 OK， 是看对，前后玻璃很严重啊，起到很够力的。对，然后他们拿那个子弹洞的那个 sticker 粘下去，这样就看不到。你有看过吗？有。所以是要看你要买到这辆车 lucky 不 lucky 罢了咯。哦，所以我们算是 lucky 的啦。啊，你们算是 lucky 了。没有就是 bonnet 也没有，车身也没有，4个门全部都没有中。对。OK。而且因为那种浮了，如果你坐回去啊，它很快又会来回的，是吧？大概2个礼拜或者3个礼拜就会来回。就浮回上来啊。就会浮回上来这样你做的东西不是白费了去？对呀。哇。越大力越快，或者1个礼拜。哦，你喷了气，你就算你磨掉了，你一射完气射买下去，一上来1个礼拜它又给你爆那个东西出来啊。如果是越大力的啦，就越快。哦。如果好像小力啊，好像这样子的头啦，或者1个月都这样子咯。哦 ，OK， 明白。这个我们做 extra 啦，给我们观众了啊，给他们知道，如果他的车门起了啊，或者是他的摩内盖起了的啊，要怎样做？这些呢，你怎样做呢，都是很丢钱的，嘥心機啊，嘥心機的，就直接換新的。如果你講燙掉好了，你燙了這邊啊，那四周圍又會跟着起的，是哦，四周圍也是會跟着起的。啊，那個鐵中了 cancer 啊，對，因為它裡面有這些 gum 的嘛。哦，它就是癌症來的啦，啊，講是醫好了，但是以後還會後遺症啊。對，因為它的 gum，因為它的這邊裡面原裝這些 gum 呢是酸性的。哦，酸性就會起。OK。如果好像我們換了一個新的車頂啦，我們不要給它再起回，我們不要粘鋼哦。我們除非不要粘回那個酸性的鋼，好像我們找那些紙皮啊，或者看找到什麼東西啊，塞着它，不要給它車頂響聲罷了。其實它粘這些鋼呢，是不要給車頂有那個響聲。其實不用鋼也可以的，是看我們要怎樣。因為燒焊已經燒好了的嘛，對不對？對。车里面呢，是没有补泥了的，是我们只是拿砂纸去磨滑它，好像这旧的漆，磨完它，就喷回蓝色上去。整辆车同样颜色 ，engine bay 全部了。对 ，OK， 所以 engine bay 也要磨，里面也要磨，全部都要磨。对，一定要磨，不磨它改次一定会脱的。哦，就是你射了上去，掉下又它一搞以前的气出来啊。啊，对OK， 明白。好，之前我们的那个车顶是不是爆掉啊？车顶不是爆，这里不是爆。车顶那时候我是磨到差不多，你看这边特别厚啦，特别厚这边呢，我是用机器打到它到铁咯。哦，你打到铁了已经。这边没有事就不用打咯。只是看到泥厚的地方，我是打到铁了的。哦 ，OK。所以现在它这样厚呢，是说为什么呢？我们拿机器打掉了呢，它一定很多凹凸了。很多凹凸 ，OK。对。一定要敲一点点啦。敲了，然后我们就补回泥上去。现在是等着磨咯。哦，所以这个也是要用人手磨。这个也是要用人手磨的。OK， 这样子以后出来那个车那个漆才会漂亮啊，变 perfect 啊。是没有看到凹凸而已。没有看到凹凸而已啊。OK， 漂亮是看漆本身。漆，还有看什么用什么 quality 啦。OK。因为漆有很多个 quality，光油也是有很多 quality。因为你这辆车不同，你这辆车我这个给你是慢干漆。什么差别？慢干，然后又 OK， 慢干漆就是以前头一帮出的车。OK， 以前那种车啦。那是还没有 2K 漆的。那种漆呢就很简单的多。我们补了泥，再补好像这些釉泥啊，
红色这些，红色这些油泥啊哈啊，我们直接可以直接上漆了的。 ，OK，就是那种旧款的漆啦，叫做慢干漆。对， OK，这样新款那种呢？新款那种呢就不同做法。如果新款那种像这样子，我们补了这样厚的泥，我们磨了，我们还有打底漆。啊，打一层灰色的底漆对啊哈。那打底漆呢是给它滑一点，滑一点，然后我们是斜着来看看还有没有那些波浪啊，波浪啊，就是要看新的漆，就是要照顾到比较多的东西。对，旧款的是没有理这样多，没有这样多这些东西。旧款的是没有理这样多东西的，旧款只是补了泥，它已经没有凹凸了，我们就补回红泥。这个红泥是釉泥来的。 OK， 就刚才我们不要给他看到那些好像旧的这些东西啊，它就撑上去。这样子他们讲什么啊？有些色漆会射到有眼泪啊什么啊，眼泪是一定会有啊，但是你要看怎样chấp掉它，这样子罢了。对，慢干漆的最难的地方是什么？没有最难的，它最麻烦的地方就是很久才干。1天时间而已。哦，要1天呐。1天。像如果那种 normal 什么 2K 什么那种漆呢 ？2K 要差不多1个礼拜多，它才正式的去干，因为我们 2K 的颜色是这样子。OK。它表面是干了的。 OK， 但是里面还没有，它的底还没有够干。哦，所以他们要用那个焗炉啊，来焗它是吧？焗它会更快还是？焗它会更快，问题是它的光油更加快爆。哦，因为过热了啦。过热，还有它，因为这些光油呢，它一定有它的时间，对，给它自然干的。对。焗漆那些来说，我们要快，都我们是没有这样子做了，少了。OK， 所以这种我们也是有下光油的是吧？你这个是没有光油的，它慢干漆。 掺了的，已经掺了，像光油、光面了的，就很像我们家里油漆这样子，油一轮就够了，不用再喷东西啊什么啊，它就是一轮。哦 ，OK， 明白。好，刚才呢我就有拿来磨嘛，对不对？请问那个磨的那个砂纸啊是多少号？240。240。那个是粗还是釉呢？这个是不算粗又不算釉啦，中等啦。OK， 因为它号码越高就越釉嘛，是不是？对。但是我们色漆来讲，最低最粗的时候是用到多少啊？100。哦，这个就是100。100是这个。哇。所以我们会将这100号的砂纸来磨那车顶哦。 摸车顶，对，哦，车顶就用100号，对，因为你要跑掉很多嘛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它泥多嘛。啊，泥多就要用这个多啦。对 ，OK， 好，再来，我们刚才用的是240是怎样的？对，我们用了100号，我们一定会要过240。240先。给它顺一点，滑一点。啊，过滑了。OK， 啊，跟磨刀的道理是一样哦，从下面开始磨着上啊。对，粗开始到釉咯。所以我们用了240，我们最后的是进行就是400号。400号 ，OK。400号简直是磨到会滑了。啊，最滑是这个了。不是最滑。不是最滑，还可以再滑。在1000呢。目前为止我有到1500号的砂纸而已。这样会用在我们的车上面？不会，没有去到那边。啊，就是最准400。对，最准是要400，因为1500号呢是我们来火是磨那些 2K 的颜色啊，是好像我们流眼泪啊，磨掉它的。哦，因为它只是一点点这样子，多了一点点，你用来那个，因为这样就不会磨到那个漆的损害到这样严重啊。光油啦，光油的问题啊，全部都。好，今天非常感谢阿 Sam 啊，我们来看了我们的 Saga 的进展，所以 coming 下一集我们就要看到这辆车推进去里面了，是吧？对。哦，可以，所以下一次我们就会跟你们一起去设计，是吧？你顶得顺吗？哇，不懂啊，我带那个什么来了 ？OK。带那个，我要带那个防毒面罩。如果你有长衣是最好了。啊，不要射到手啊。不是射到手，因为那个慢干漆会粘到手的。啊，会啊。会粘到手。它会飘来飘去。啊。哦。因为它的气会很粘的。好，下一次我们就全副武装要过来了。OK。这样我买多一件给你，我们一起穿啊。应该是没有我的 size 啊。没有，我的 size 有，我一定买到你的嘛。OK， 好，谢谢你，可以 ，Thank you。它的表面已经是非常光滑了，非常漂亮了。